外国法国还是英国博物馆看中国的那个艺术管理，对，你都看见什么了？他是这样，我去法国呢，去过很多次，都没去那个这个枫丹白露。枫丹白露宫呢，是他这个当时的行宫，有点像咱们的避暑山庄，跟老百姓一说就听懂了。承德啊，承德就有段距离。我去的时候我知道他有一个中国馆，但是有两个事儿我是不知道的，这次去才知道，就是他中国馆不开放，他是关闭的。然后呢，因为我一去不开放，我就特沮丧。我说好，我这腾出半天功夫跑这儿来了，您这不开放，结果就让翻译跟那个，我们去的时候都四点多了，跟那一个法国绅士交涉，就交涉了一会儿，他就同意让我看。他打开门让我进去，我才知道为什么不开放，因为他所有的东西都按照当年建设的时候的摆放，是裸放的。就根本就你进去的时候你不注意一伸手能把那瓷器碰下来，所以他就不能公开的看，就不是用于展览啊，是吧？这是我不知道的。第二个我不知道的就是他在说明书，他的英文法文各种文本包括中文的说明书上，他在这一块上说了这些东西都是从圆明园抢劫来的，他自己承认啊，自己承认。哎，这是我比让我震惊的，一般情况下他不承认。哎，他说哪来的我不知道，对不对？或者我买来的人不说，他就说是抢来的。为什么呢？中国馆在这个枫丹白露中呢，是1863年建立的，就是专门为了这个等圆明园的东西。他得有东西啊，他没东西他建个什么呀？他把这个东西都抢来了，一看，哇，这东西这么老多，我得为他建一个馆，所以就建了这么一个中国馆。哎呀，人家甚至比咱们还重视啊！对，他天天锁着不让看、而且呢有一个小故事，我觉得马先生可以讲讲、这个是真的圆明园的东西、而且应该比那个什么兽头啊重要有艺术价值的多啊的。这个瓶子呢是在08年拍卖了，这个瓶子记录非常明确，所以为什么能证明它是圆明园的呢？对，这个瓶子在1861年抵达的英国，1860年，英法联军在冬天，就这时候十月份进来的。第二年的6月份，因为那时候的旅途很慢嘛，就是坐船嘛，得半年。到了英国，卖给谁了呢？这个古董商卖给了当时的英国的首富，是当时的纺织大王。当时的首富是做纺织的，哎，卖给他，在他们那这个那个人叫好像叫莫里斯，在他们家搁了110年。那么就是说1861年到1971年整整110年在他们家族就没动过窝，拿出来拍卖，遗产拍卖。那么谁买的呢？就是这个女人叫张平英，是个苏州女人，她的丈夫呢叫戴润斋，是一个中国民国时期著名的古董商，两个人都是苏州人。然后呢她这个丈夫主要做的是石雕啊青铜啊什么，看不上这种漂亮的瓷器，但是女人凭直觉喜欢，说这东西太漂亮了，然后他就花了6000英镑，但是并不知道，他不知道，但这个记录非常清晰，就把这瓶子买到手，这是当年的拍卖录，还是黑白的呢，还这么一组呢，就是这件东西，当时的价钱就是几千英镑，几千英镑，买了以后呢，他就没有再卖，一直到这次卖，这次卖了多少钱呢？卖了5000多万港币，哇、天！这个东西为什么能证明是圆明园的呢？我告诉你，还有一个就是，全世界就这么一件，北京故宫、台北故宫都没有啊。有两件跟它类似的，但身上没有压道，所谓压道就是身上非常细的这种纹理，暗纹，暗纹没有、这是世界上最漂亮的一件乾隆时期的这个粉彩的这么一个这个瓶子啊，画蝴蝶的，记录清晰，肯定是圆明园的。这时候我就发现没人闹了，我当时还以为得有人出来闹呢啊，说闹两下怎么着，结果就很便宜，我觉得按照这个东西的价值来说很便宜就买了，中国人也不激动，比那个兽首应该贵多了。对，它从价值文物价值上大于那个兽首，但是从政治价值上呢，兽首大于它，因为兽首是一个标志性的象征意义的一个东西，所以中国人就很义愤填膺。哎呦，所以我觉得我们应该对历史呢多一层了解。对，就是而且你看我们就是我觉得大家年轻人。在那边嚷嚷一阵子，其实呢你看我们身边就现在北京好多地方其实圆明园的东西还都在，你包括北大那个华表，然后他不是说那个后来我看说那个华表因为是扛走了四个吧，说现在还是一粗一细，那两个并不是一对儿，他们现在仔细看，我是看文章写的，我说的下次我仔细去看一看是不是一粗一细。其实很多地方后来我还看到，比如说有一个人他以前是也是学艺术的，他就是专门喜欢在胡同里串，他有一天就在一个西单附近一个胡同看到门口一个大石鱼，觉得挺好看的，他就随手拍了下来。后来这个人到了那个圆明园的那个文物处，
他就看以前的图册，就类似于这个，他说这个鱼好像我在哪见过，他就想起我以前拍的那个，后来一去问，说果然说上辈人说是从圆明园扛回来的，他就类似就是说我们在民间散落多少东西，那我们有没有你先把自己的事情做好，没错，是吧，我们就嚷嚷很厉害，你有没有脚踏实地的去为我们，比如说你把散落在国内各地的北京市内的这些文物你都给找到，我现在很忧患，当然这也轮不着我忧患啊。我是觉得就是说咱们现在这个弄啊，你比如说200亿要去建什么圆明园，在哪儿，在横店呢还是在哪儿，那时候摄影后来又怎么啊，又给叫停了，现在就是什么建起来的全是多少个亿啊，建这个假古董，我一想，我说这个50年之后100年之后，我们的这个子孙后代看到的满目都是假的东西，真的东西呢被破坏了，甚至于现在你说重视了吧，还在破坏，还在拆，是吧，这个东西你都闹不清咱们到底是喜欢爱呀，还是真爱呀，还是假爱呀。我们是这样，我们破坏自己的文化传统是毫不心疼，我们民族有这个特性，是吗，我不是说今天历史上历朝历代都是这样以破坏别人的东西为荣，真的吗，为生，历朝历代都是把人灭掉，之所以清朝没有灭掉，就是没有把明朝的这个建筑故宫拆掉，是因为清朝人都是住帐篷的，啊，不会盖房子，那但凡有点什么，他也把人给拆了重盖。你看，您想，咱们从乾隆算重视文物的呀，啊，对对啊，对啊，所以他皇宫还是沿用了明朝的皇宫。还有一个，当时他如果把这个皇宫全部拆掉的话，他跟汉族人的那个抵触就会更大。所以他要保留这一段时间，最后慢慢有了感情，而且满族的统治者呢，就是康雍乾这些皇帝对汉文化是亲近的，每个人身上本身都有汉族的血统，然后呢又对汉文化亲近，你想每个人都是书法家，每个字就是对熟读四书五经，这个都不是一般汉人能比得了的，所以汉文化对他的情谊是非常深的，他就容易喜欢嘛，对吧，你喜欢什么文化，首先是你是了解他嘛。咱们讲啊，就是我小时候没出过国，没出国的时候，老听人说，很多印象啊都有问题。就比如说我们的文化世界第一，我们这个如何重视保留哈？真到了欧洲啊，甚至于我到印度，我就看见人家那个巨大的陵墓啊，我就觉得哪个民族的文化都很牛啊，都很精彩啊，而且你破坏的还比别人多呢。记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你刚才说那。何方神圣，生得化界500年来不二才情，血战古人，过关斩将，跨越两岸，寻三两好友，还您一个气象万千的大千江湖。男人为他的话着迷，女人为他这个人着迷。对，文化大观园，星期六，凤凰卫视中文台。金至尊珠宝是2010中华小姐环球大赛指定后冠赞助商，至美追求，幸福拥有。哎，马先生，你刚才怎么说？我就说呀，就是我们沿着你那个话，就是我们小时候受的教育，就是什么都是唯我独尊，我是老大，没错，对吧？我原来认为，哎呦，我们建筑宏伟，我站在太和殿上，我确实很渺小，它很宏伟。但是我到国外一走，你比如我刚从土耳其回来，你看看它那个蓝色清真寺，任何人不可能不震惊。
就是它从建筑的宏伟程度，包括它的那些装饰，跟我们的文化完全不一样。但是你去了，你不能不对它敬畏。每个人进去啊，都是女的，你要露着腿，她马上发你一块蓝布，把腿给我裹起来。发你衣服要啊、哎，不允许您这露着肉就往里走，给人家遐想是不行的。对对对，你得规规矩矩的，每个人都把鞋脱掉。很静，就是在里头那么多人，没有人大声说话。对对，我是觉得就是你到国外一些地方看，就是它一些宗教场所和文化场所，最重要我是觉得他们真的有一种敬畏感，就是对对文化的尊敬，对古人的尊敬啊。我就觉得就是中国人现在缺乏这种敬畏感，他到哪都毫不在乎。前一阵去台北故宫，大声嚷嚷，大声嚷嚷，然后嚷嚷就我都觉得都很脸红。哎，这肥肉在这儿呢，对对对对，白菜在这儿呢，没错没错，都是这样，都是这样，很要命。上次我在台北故宫看那个北宋的那个展范宽那个《西山行旅图》，那导游领着，哎，你看那个范宽那个名在那个树哪片树叶底下，大家找，看见没有？看见没有？我的天啊！对，是。就没有自己对自己尊重，所以你怎么会对一个文化有尊重？对，就尊重。哎、哪怕我是在印度啊，我就感觉那么脏啊，到处那么脏的地方，你进了他这个陵墓的范围内啊，哎呦，跟西方的那个园林一样，就是他这一块维持一块净土，你进去脱鞋，让你自己感到有种约束，是吧？没错，他有种敬畏感。你知道脱履制度，就脱鞋这个制度，中国汉代的时候严格执行脱履制度，就是进门要脱鞋，为什么让你有敬畏？对不对？哪能踩，哪不能踩，都告诉你清清楚楚的。今天这人好什么根本就没一点规矩，没有禁忌。嗯，中国人是百无禁忌，真是百无禁忌。嗯，而且你像我在印度，我看到甘地的那个坟墓那儿，他都是要脱鞋，对，都是要脱鞋。对，啊，就是我过去亚洲地区全部是脱履的，就脱鞋的。嗯，为你看到现在日本、韩国、朝鲜都保留泰国。这个印度，州孟加拉，这个尼泊尔，你到哪儿重要的场所，全都得把鞋给我脱了，就咱这个穿着哪儿都能进。没错，咱这个可能脱了更难闻。你说这种，我就觉得中华民族啊，5000年历史，算在世界上和最长的哈。可是实际上你这么说还真是，我觉得咱们在敬畏方面呢，好像不大比别的民族。人家比咱们更敬畏啊！是是是的，我们其实是有点无法无天的，对，而且是有点这个欢声笑语、嘻嘻哈哈。任何宗教在我们面前都力量有限。你跟西方人比起来，你跟那个这个中东比起来，你看看他俗世生活太强大了。对对对对对，他的宗教是力量是无限的，甚至你不信的，你进去都有点肝颤。没错没错，你一进去，你一进去就老实了。没错，平时不老实吧？你看中国人。他们自个儿这不老实吧，一进那个清真寺都也不大声，操，别人都不说话了，你自个儿也拎着鞋，我操，自个儿拎着鞋。